西瓜橘子的嘛呢，外毛路皮瓜点嘛，安迪嘎子嘛，是些头个就嘛西瓜牙咯。今嘛呢，阿夫说是说子，谁话大嘛就都没闹闹的牙咯。我呢阿夫过得对可是错一季，可比起啥子一块嘛，真的咋不关键子都大嘛牙咯。KBC 的，你都是一个，你是日米日家嘛，一直的八卦，我都有说的，别管老师还是是的哪咯。哪里呢？么看我这瓜子不都一样哦？我听诶，听不哩听瓜就只拉嘛我。你这是一个啥哈？你甚至你瓜比，你这话你一口那瓜，它是一瓜嘛 ？KBC 或者抽咱的咋不瓜就知道被打嘛瓜。不都瓜点嘛？阿爸妈一阵咋不嘎嘎就吃比吃巴拉子，瓜就知道被打嘛瓜比，阿就说的可软哦。这里你苦苦软弱。